书接上文，上回书说到，百具浮尸被炼回漕运商会慈善医院，医院随即被封锁。萧小姐未婚夫钱子贤失踪多日，萧兰兰请丁卯帮忙进入医院探寻钱子贤下落。丁卯应承，赶到医院却被拦下，不得进入。胡管家称，封锁医院实为控制疫情。丁卯想起薛庆阳供述劫走薛圆圆幼子之人，似与自己父亲非常吻合。郭德友暗查陈尸河底的玄武铜像，并且告诉丁卯已有进入医院之良策。郭德友带领丁卯顾影混入医院，引出来河神点烟，丁卯验尸，查鸦片，二进藏翠楼。郭德友祭传老神婆，萧三爷密会，暗结连化清。江湖，科学，拳脚，真相，水性好，法医，神婆，记者，身子骨弱，特别警探，娘，市政府秘书长，超凡绝伦的人中龙凤，大少爷，就是个跳大神的，天津小姐。不抽烟，不喝酒，有钱有势有什么用啊？眼里揉不得沙子，还行吧，通情达理。怕个杂，开什么玩笑？不娇气。有线索了。德意志，神调一门，大新闻。漕运商会，师傅，我操！父亲，不惹事儿。不怕事儿，推理正确，青梅竹马，天津百姓听好，郭德友，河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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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外面都已经戒备这么森严了，那些懒人还怎么可能随时上锁？这点伎俩都不懂，还怎么行走江湖啊？呀！是我，谁呀？是我。萧小姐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差点一拳打死你！你们怎么进来的？我应该问你吧。那天，自从咱们被拦下来以后，我就在外面观察了一天，趁守卫换班的时候，就偷偷换上他们的衣服跑进来的。那天？哪天？啊，跟你没关系。在里面有没有发现什么特别的？我也是刚到，听到动静就躲进来了，还没发现呢。萧小姐，这里阴气太重，不适合你们富家小姐，要不还是让顾影陪你出去，给我们拔拔风吧。凭什么呀？为什么呀？我也要进去。从血管的曲张形式来看，应该是某种病毒引起的感染。不过这么奇怪的血管颜色和凸起程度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钱公子果然死了。果然？你是查到过什么吗？萧兰兰怀疑钱公子出事了，所以才托我带他进来核实，还好没让他看到。他们都不是淹死的。什么？飘子我见多了，一眼我就看得出来哪些是淹死的，
哪些是死了之后被人扔进水里的？经验主义，毫无科学依据。这些都是生命，你就这么草率的下定论？钱公子是跟他们一起捞上来的，他身上为什么没有这种病毒？我还要再研究研究。哼。我怎么没见到薛圆圆的尸体啊？飘上来那天就被贵叔给领走了，应该早就下葬了。孩子呢？你想让我说多少遍？薛圆圆当时是被人捆在一个铁门上面，等我把它解开的时候，这些飘子就嗖嗖嗖嗖嗖嗖都冒出来了，可是却没有看到那个死孩子的尸体。那他们是早有预谋的了，引我们打开那扇门，然后发现这100多具尸体，十有八九。确实不是淹死的。哟，不是只信杨武做那一套吗？虽然他们不是淹死的，可他们也不是因为这种病毒而死，他们是中毒死的。毒死的？你有没有闻到一股杏仁味儿？杏仁味儿？在这些人的结膜、口腔黏膜还有指甲里面，都有明显的鲜红色出血点，这是氰化物中毒的明显表现。氰化物中毒患者呼出的口气还有呕吐物中，都有明显的苦涩杏仁味儿。氰什么玩意儿？就是一种化学物质，在我们的生活中也能遇见，比如说苦杏仁、桃仁、白果，还有枇杷，这些都含有氰化物。你是说他们都是吃水果吃死的？吸入或者口服足量的氰化物，在5分钟之内，人就会死亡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钱公子也是吃这种杏仁、枇杷吃死的？是氰化物中毒。哦，看一下就知道了。也是氰化物中毒死的。来人了！这些飘子要跟这停多久啊？放臭了还不就少了？都不让苦主来认尸吗？都闹病了还认嘛尸啊？听见没？嘛玩意儿？有动静。一堆喝飘子能嘛动静？节哀啊！没关系，
人找到就好，我也算是给两家一个交代。是啊，天下男人这么多，死了一个算解脱。对不住啊。何来这样的话？我应该谢谢你们。这事儿总算有个结果，不至于不清不楚的。我只是希望可以尽快查清此案。我们刚刚已经做过简单的验尸，包括钱公子在内，这里的人都是死于氰化物中毒，死后被抛尸于河中，而且他们还都被感染了一种病毒。什么病毒？具体是什么病毒还不是特别清楚，可是钱公子身上并没有这种病毒，其中有什么联系，我也不太清楚。不过你放心，事情既然发生在漕运商会的码头，我又是漕运商会的人，又是警察，查清此案义不容辞。我当然相信丁少爷的办事能力，可是以警局一向的办事作风，只怕破案之日又是遥遥无期。我们现在已经打草惊蛇了，以后想要查，想必没这么容易了。费那么大劲跑进来，现在更乱了。有烟吗？什么烟？什么烟都行。二哥，你干嘛？二哥，你要干嘛？你不说乱吗？不能再让他这么乱下去了。我得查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小河神，莫非是想要点烟辩冤？不行，你身体受不了。二哥，我的话不听，郭伯伯的话你也不听了吗？违背师命，忤逆不孝，是要遭报应的。那个死孩子我们查了多久？结果呢？跑哪儿去了？薛圆圆的尸体也是你亲眼看见别人扔到水里面去的。你说一个姑娘得罪了什么人，连死都死得这么不清净？还有这100多个漂子，也就是100多条人命，死得不明不白的。我亲眼看到他们浮了上来，亲手把他们捞上来，其中一个的苦主，现在就站在这里。哼，丁宝现在突然跟我说，他们全都是被毒死的。我现在脑袋就跟浆糊一样。如果我放任他们不管，看着他们躺在这里入不了土，那我才是会遭报应的。丁宝，给我火。烟来了。什么烟？
二哥，二哥，国六，二哥，二哥，快醒醒！二哥，你干嘛？抢救啊！赶紧去通风。好。你用这么大的劲，他受得了吗？心脏没你想那么脆弱。国六，二哥，国六，鸦片，是鸦片。二哥。让他们败露还不够吗？用这个，动静会不会太大？这是进化，这不光是我蘑菇道的进化，是物种的进化，人类的进化。当然，这些进化都必须在我的计划中。不张扬吗？我都着了，添把柴而已。怕了？没有。也好，恐惧才是最高效的传染病。更大的恐惧才能促成更大更快的进化。尸体已经按部就班的准备好了，不会有纰漏。我先走了。副队长，走啊！早嘛早啊啊！没事闲的吧你？这都几点了？您怎么知道我就是没事闲的呀？怎么那么不要紧呢？副队长，我这回去吧，认真的思考了一下。您不让我管这海河浮尸案，您有您的道理。我当然有道理了。可是您看啊，我这头上啊挂着特别警探的名头，我得为天津城做点事儿。你要是那么说的话，我还真想给丁探员找点案子，让你过过瘾。不过可惜呀，除了你们漕运商会闹出的浮尸大案，还真没嘛要紧的事儿。哎呀，你看我这嘴，没个把门的。嗨，副队长说的是对的。哎，我看您副队长对于这个鼻烟壶倒是挺讲究。哎，别动，也就是个玩儿，谈不上讲究。你说我就不懂这些，什么香烟啊、鼻烟啊、大烟的。吁，打住！哎，丁少爷，话可不能乱说。
这大烟是鸦片，是犯法的，跟我这鼻烟是两码事儿。哦，您刚才说了啊，这大烟是，嘿嘿嘿，小牛皮的。您刚才说这鸦片是违法的，那我查这鸦片，您总不会不批准吧？我告诉你，整个天津城已经没有鸦片了。这么大个天津城，没有个抽鸦片的地方？禁烟风头那么紧，明面上肯定是没有的。偷、抢、拐、骗，只有抢是明面上的，这其他3个都是暗地里的。咱们警察局的人呢，都是敞亮的明面上的人，咱们就办明面上的大案。丁少爷如果想查背地里的事儿，那就只能背地里查喽。背地里。副队长，我先走了。你看一下是这个吗？啊，没错。肖小姐早啊。郭先生，有事儿啊？有事儿，打听事儿。好事儿坏事儿？私事儿。谁的私事儿？你真不准备把钱公子的死讯公布出去啊？连家里人都不说吗？既然郭先生都说了是私事儿了，那还多问？为了隐瞒自己未婚夫吸鸦片的事实，可以把死讯压下来，自己跟个没事人一样正常来上班。真搞不懂你们这些硬心肠的官宦之后到底在想什么呀？郭先生在江湖上混，最看重的是什么？名利、义气，还是信誉？最在意的是能有口饭吃。也对。不过，在官场上打交道，最看重的是脸面2字。我和钱子贤的婚约，本来也不是出于爱情，是合作，甚至可以说是一桩交易。但我也不是冷血无义之人，看到他死了，我心里不会不难过的。无论如何，总是一条人命。钱子贤的死因，我是一定会查出来的。不出意外的话，那批票子马上就要集体销毁了，到时候连证据都没有了，你怎么查呀？谁说我没有证据啊？哼，一堆票子的照片，最多能证明漕运商会说的是实情，确实有疫情。还有就是钱公子确实是死了，有什么用？这么看来，小河神应该知道更多重要的线索喽。萧小姐果然是冰雪聪明啊！说来听听。虽然我是超凡绝伦的人中龙凤，可是也不能白干活啊。萧小姐如果乐意的话，我们不如互相帮衬帮衬。怎么帮衬？我都说了，今天我是来打听事的。萧小姐既然在报社工作，那么提调历年刊登或者未刊登的新闻资料，应该不是什么难事吧？倒是不难。我想要知道，天津城什么时候、什么地方发生过灾情比较严重的洪水。就这样。帮我查到了这个钱公子的死因，我一定给你个交代。你说，哎，我说你们2个给我打起精神来，整天瞎聊什么呀？哎呀，知道了，妈妈。你也是啊，越来越啰嗦了。就是。丁少爷，哎呦喂，果然是你，丁少爷。你好，你好。怎么，在我这藏翠楼尝到甜头了？我想问一下，哪儿能抽大烟？抽大烟？哎呦喂，我的丁少爷，虽然呢这也是能让人快活的事儿，可是隔行如隔山啊。我这里呀，只有姑娘。谢谢啊。哎，你急什么呀，我的少爷？我跟你说啊，妈妈我肚子里面没有消息，但保不齐我这里的姑娘有点门道哟。
姑娘知道什么？这个应该知道的和不应该知道的，这不都得靠你去问吗？我去问。哎呦喂，我的丁少爷，你是真的不懂规矩啊！问姑娘，是要……那请问丁少爷，你想要哪种姑娘啊？有什么样的？有专门伺候酒鬼的姑娘，也有跟着混赌局和那些赌徒打交道的姑娘，还有些姑娘的常客里呀，有爱抽上2口的。就要这个，就要这个。但是这样的姑娘可贵哦。钱好说，钱好说。得嘞，关梅，接客了。哎，你们2个给我扶着点丁少爷啊！哎，知道了。少爷，走，少爷。好好跳，上去，给我扭起来。快点。哎呀，走喽，都走喽。遍满十方街呀，常以为神灵呀，快走快走吧呀，早走早脱生啊，早走早脱生啊，你快走快走吧呀！诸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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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闺女顾颖那天啊，她是亲眼看着你们给捞上来的。哎，那可不是她愿意来的，她是被别人给拉来的。所以啊，今天我带着我闺女来给你们送些钱，让她亲眼还看着你们离开。你们要是想缠的话，你们不要来缠我闺女，你们就去缠把你们捞上来的那个人。哎呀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说什么了？我在这儿给你去晦气呢吗？你那是给我去晦气吗？不是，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啊！苦海滔滔，冤孽自招。各位好兄好弟，人在那头，记得莫要轻信人言。想要沉冤得雪，还得贵人相助啊！诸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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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可听仔细了，谁是开路的贵人，谁又是挡路的鬼差？听信了骗子的鬼话，过不了奈何桥，你们说怎么投胎，怎么再做人呢？哎呀，这奈何桥底下泡一泡，也就是一会儿的功夫。这要是听信了什么神棍的话，走错了方向，那真是永世都不得超生啊！你说听谁的话不得超生？你敢再给我说一遍？你说，我让你说，我让你说，没大没小的，拿死人的东西砸我！你有本事拿真钱砸我，我拿脸给你接着。我砸！哎呦，我妈，别打了！哎，一大早就让我沾上死人的东西啊！不成，我得去河里洗一洗。哎，官儿哥，官儿哥，你个小兔崽子！
反正吧，他说他不仅抽，也做大烟的生意。他没说在什么地方吗？这个嘛，就记不太清了。唉，啊，有点印象了，经常听他说什么茉莉花。茉莉花？这是个代号啊，还是个地名啊？兴许吧。兴许吧。他带你去过吗？丁公子，咱们这儿可都是就地解决，一锤子买卖，不兴带人出去的。是长什么样子？啊，反正吧，就是一般公子哥的长相，油头粉面的。是叫什么？不知道，我们吧不兴问客人名字的。钱子贤。你确定？哎呀，钱公子嘛，这儿的姑娘没有不认识他的。礼无不报，神奇停止，积极入律令。二哥，你想吓死谁？哎呦，我哪敢吓唬您呢？刚才没大没小的跟您斗嘴，我下水冷静了一下，觉得不妥。您是不是受惊了？我请您喝酒压惊啊！就你那两下子，我能不知道？有屁快放！哎，真的没事儿，我就是真心想请您喝酒。哎，不过您先帮我看看，这天津卫哪家有这个酒啊？甭惦记了，这是料酒。料酒？要不您再验验？你不信？信。哪儿请我喝去啊？陈记菜馆。再见吧您嘞！登营楼2顿，不能点状元红。凉菜管够。妥啊。那就是料酒。你耍我玩了是吧？那真的是料酒，不过这不是一般的料酒，这是非常非常考究的料酒。只有功夫菜的大厨才有资格用这个料酒，而且这个料酒呢，它不能直接下锅，它要顺着那个锅边儿，撒上那么一圈儿，你再看那锅里头啊，那个香味儿哦，全部焖到菜里头了，那个香哦。所以说，这么考究的料酒，那一般对付的馆子是用不起的。也就是咱们城北的天宝楼、王串厂的恩来顺，还有咱们租界的聚华大饭店，就这3家。还真是个老吃货啊你又皮痒了是不是？啊！这说打就打呀！哎，关二哥，等等我！丫头，哎呀！消息属实。根据我收集的证据，是这样的：钱公子不光是吸食鸦片这么简单，他还搭上了倒卖鸦片的人，做起了鸦片生意。虽然钱公子不在了，可是跟他做生意的人都还在。钱公子一走，这链条可就断了，难免他们会找上门来。所以，潇潇姐，你可要小心啊！多谢丁少爷提醒。既然是家丑，
就让我们家自己应付吧。丁少爷专程跑这一趟，不会只是为了给我提个醒吧？我确实有件事，钱公子死之前说过一个词。哎，兰兰姐，茉莉花。萧小姐，你知道是什么意思吗？我得不到你的爱情，像空气里没了氧气，到处都是你的身影。你给我很多很多。萧小姐，里面请。萧小姐。请。看丁少爷想吃什么？萧小姐，你为什么要带我来聚华大饭店？我熟啊，这儿我订婚的地方。茉莉花在哪儿？不着急，先吃饭吧。好。嗯，好吃。这个是这里的招牌，我订婚仪式的时候，你没有尝一下？我这个人吧，对吃的不太在意，所以吃过了也不记得。这倒不太像一个公子哥。看一朵茉莉花盛开在月光下，琳琅满目。这不就是茉莉花吗？唯独记得她，惹得上天眷顾。萧小姐怎么